大家好呢，欢迎来到咱们频道啊。关于日本啊，解放军在台湾海峡南部部署了航母，这应该就是回应啊关于日本穿台湾海峡这件事儿。4月20日，中国海军出动辽宁舰穿越台湾海峡，这是进入今年以来航母首次通过台湾海峡。外界认为呢，这次部署是对日本海上自卫队在4月17日派遣宇村级驱逐舰雷号穿越台湾海峡的回应。中国将这个称为叫蓄意挑衅。按照美国的军事观察网站他们的消息说呢，说这次行动是发生在东京与北京紧张关系大幅升级之后。之前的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在11月份威胁对中国未来潜在冲突要进行军事干预。美国人意思就是那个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啊，他们叫潜在军事干预。辽宁舰是中国海军现役的3艘航母之一，2025年12月曾经部署至冲绳以西的九场岛附近，当时被视为就是针对高市早苗言论做的直接回应。比如说中国对日本辽宁舰足以我们福建号都用上，用辽宁舰对付日本列岛。那么当时辽宁舰的行动引发的是空中对峙，还记得吧？当时是12月6号，一架歼15舰载战斗机在冲绳岛东南方向空域对一架日本 F-15战机实施雷达锁定。2天这个中国战机和日本战机发生交锋，对吧？然后呢，日本派 F-16，甚至是把日本吓坏了因此呢，日本使用美制战机还是处于下风。24年的11月份，辽宁舰和山东舰曾经联合在应该是日本的东部东南部，应该是起降歼15T 舰载战斗机，还有配套的歼15DH 电子战飞机。与这个早期型号相比呢，歼15T 设计上是更多的复合材料，关键是它的有源相雷达融合先进隐身涂层。22年的到现在，辽宁舰、山东舰是多次执行高强度的军事存在与战力展示。22年的5月，辽宁舰在冲绳附近美军基地周边海域起降过舰载机，当时就超过了100架次。23年4月，山东舰在关岛附近组织大规模军演。21年12月，2艘航母首次在南海实现同时部署，现在已经不具备在2岛链以外展开行动这种能力。那么现在显出就是舰队的信心正在提升。24年11月份的中国海军首次双航母进行作战编组演练，2大航母战群协同作战，这实际就是一个最直接的进攻演示。辽宁舰、山东舰还有这个最新的福建号，普遍认为就是除美国海军之外的战力最强的航母其中呢，福建号吨位是更大甲板也是更先进，电子散射据说这个正在推进建造更多艘的与福建号相当规模的更大的常规动力和核动力的超级航母。这就是美国对于中国现在在台湾海峡附近部署中国航母的现在。另外呢，在前一天，中国海军的133编队穿越横当海峡。日本方面呢，现在压力非常大。如果说呢，这个日本方面感到紧张那其实原因在哪儿呢？这也是他自找的，因为他挑衅在先雷号驱逐舰进台湾海峡，故意挑衅。这个主观恶意其实有人再说日本与中国要友好，这个行动已经是不存在了友好了。现在在中国国内这个北京高层内部的这些亲日派再也说不出来话了专门挑在马关条约113周年纪念日签订日，故意侮辱中国人，和支持台独分裂势力一起对中国进行挑衅。他故意放慢速度整个的最大航速有30几结果他正常进行航速应该再怎么着也18、20几，所以他正常穿越的话只需要6到9个小时，结果他搞了个13、15节，最后拖到14个小时过，这就是故意的蓄意挑衅了是在或者进行水文电子侦察。还有就是雷号驱逐舰，它是到菲律宾
参加那个肩并肩演习。这个演习主要针对对象就是中国。演习没开始，你就开始对中国搞这种警告，目的地是南海方向走的捷径应该是从台湾东部外海走，绕到台湾海峡，是故意挑衅，就是他的行为暴露出的是日本他的阴险、狭隘、奸诈这个本性。这个狭隘我觉得在这些岛上民族来说是根深蒂固的胸怀嘛，这个胸怀没有说是大海是胸怀草原是胸怀，没有说海岛是有胸怀，对吧？海岛是什么狭隘所以这些人的丑恶嘴脸，日本的行动包括高市早苗的目光短浅已经暴露无遗了他还自鸣得意呢。133舰穿横荡海峡，在战略层面上和这个日本人这种狭隘心态形成鲜明对比。我们要比日本的贼头贼脑的这种挑衅行为要大大方方多了，高明多了。为什么？首先编队的实力要比宇村那个雷号要强太多。那个雷号是90年代，对吧？那时候中国还是非常落后的，他90年代可以称王称霸，但是133包头舰是052 DL 型，是2000年之后052D 加长版，是2000年之后形成的战斗力。那说是比日本的90年代的战舰要更先进，不管是从防空反舰还是反潜电子战能力来对比绝对要比雷号高出2个档次了。编队当中还有054A 导弹护卫舰，523红河舰，还有904综合部舰、高邮虎舰。雷号连建龄应该是25年了，实力据说呢，他连中国523号护卫舰其实都比不了还有就是中国的133编队直插的是日本西南方向的防线咽喉，横当水道是位于西南诸岛，这个军事化前沿的奄美大岛的横当岛之间的位置，这是日本本土与西太一岛链连接的最核心点位，它关键的侧翼出口。那么日本刚刚在这个地方呢部署了射程1200公里的12式反舰导弹和03式防空导弹，雷达、电子、岸基反导全部部署。日本要封锁东海，给介入台海建立一个前沿堡垒区。这个前沿堡垒在哪儿？就在它的琉球这些岛上。这个地方的宽度它只有80公里紧贴日本防御岛屿，就比那个宫古海峡还要敏感。我的舰炮其实就可以摧毁岛上的相关防御措施而且靠近日本本土，日本舰只进台湾海峡磨磨蹭蹭但是他没有搞什么演训我们这次性质不同的是什么？是我们直接是实战演训，我方舰艇是直接到日本的后院直插的后院，那就是说防线门口搞演训。就是再看呢，中国也开辟了一个新的突破航道133编队的行动打破了过去日本西南岛屿方向主要是穿宫古海峡这惯例开辟了第一条新的突破水道，那就是明白的告诉日本，中国在战时可以多方向突破，你的所有航道你都能保住吗？日本航道岛链封锁，你敢把手伸进台海的话，中国就可以对你的所有的岛链进行斩断。按照现在中国军队能力，其实就是展示我随时可以进出你西南诸岛防线，再说让你的大后方不再成为后方。因为有了，你看打开地图，因为有了琉球这个岛链，日本的东部才与中国隔离开。如果这个没有了琉球，日本东部完全暴露在中国海军这个面前，对吧？而且中国一旦能直插它的东部，在日本法海方向日本的西部是俄罗斯和朝鲜舰队，也就是说它是变成了腹背受敌。如果没有琉球，日本就变成东海岸被中国海军威胁，西海岸被俄罗斯和朝鲜威胁的这种腹背受敌状态。所以中方的反制不是冲动性报复，是针对这个日本有理有据，而且很克制而且是
直插日本最核心的一个软肋，就是琉球啊，而且没有升级。日方行动虽然鬼鬼祟祟，我们行动那就正大光明啊。日本出兵啊，他是势单力薄啊，我们出兵阵容强大，对吧？他只派一艘舰，我们派一个编队。日本的行动是重在挑衅来心理安慰，他这更要的是情绪价值，那个不值钱啊。而中方的行动是通过演训面向未来实控这个海峡，说白了就是中国的战略是要实控未来这个琉球这个岛礁啊，这个岛屿啊。那么很显然，日本有没有能力啊反制中国呢？显然没有啊。如果中国突破琉球群岛一岛链，日本必然东部外海就面临中国啊辽宁舰、山东舰、福建号，对吧？中国舰队的威胁，这时候日本就彻底的腹背受敌了。另外呢，日本正在加紧备战啊。最新消息是21号上午，日本的大分县陆上自卫队一个训练场训练时发生了弹药爆炸，多名自卫队人员受波及，目前已确认2人死亡，1人昏迷啊。为什么要告诉大家这个消息？日本已经是准备啊摸枪准备上膛了，对吧？那咱们要明白啊，日本是真的是准备1000%呢，要在台湾和解放军要干一场啊，这是没有任何怀疑了。日本就是准备介入台湾了，也就是中国必然要统一台湾。那么日本和中国这一仗，咱们讲过，共产党面临2场战争啊，这都没打完。第一场战争啊，可能是3场。第一场战争是国内内战，台湾要收复啊，打一场内战。这场战争没打完，还一场没打完是什么？朝鲜战争也没打完，还一场战争是什么？抗日战争也没打完。日本介入台湾，就是你要再打国内的内战、抗日战争、朝鲜战争，这3场战争对于共产党来说，是他最根本的啊。他能不能赢这场3场战争，这是未知数啊。咱们讲过啊，他立国的时候那几场战争啊，战的是什么？战的是美国人把重心放在欧洲。但是现在美国人重新回到亚洲，考验共产党的时刻啊还没开始呢。也说日本人才可能真正的啊是考验共产党真正的这个政权存亡的关键，这是关键一战啊。台湾这场战争，所以共产党现在希望要合同，是吧？咱们能理解啊。真打的时候有多少人会站在共产党那边？